魔法黑森林 Into the Woods 是一部由 Steven Sondheim 创作的音乐剧，于1987年首次上演。它融合了多个童话故事，包括灰姑娘、小红帽、长发公主和理查三世，以及原创角色。剧情发生在黑森林中，故事从各种童话故事中借鉴素材，组合成一个大型的故事框架。剧中主角是一对夫妇，他们的故事纠缠着其他角色，他们包括小红帽、灰姑娘、理查和长发公主。每个角色都有自己的目标和动机，他们的故事交错在一起，最终形成一个大固定结局。整个音乐剧的背景都是在黑森林中进行的。除了许多著名的童话故事角色之外，魔法黑森林还有一个原创角色，这是一个魔法师，他将角色们的故事编织在一起。这个魔法师也是这个故事中的重要角色之一，因为他在整个故事中都在影响住角色的命运。音乐剧中的音乐非常出色，它们由 Steven Sondheim 创作。音乐剧中的歌曲可以让观众感受到角色的情感，并且引导剧情发展。魔法黑森林的音乐和剧情的成功，让它成为了一部广受欢迎的音乐剧，并且在多个城市演出。此外，它还被改编成了电影，由罗伯·马歇尔执导，于2014年上映。电影版的魔法黑森林同样获得了成功，它保留了音乐剧的许多元素，同时还增加了一些新的情节和角色。